欢迎大家来到这里。下面我们来分享的是，你是否已经具备成功的 DNA？ 九个成功的迹象揭晓。成功的路上有一些共同的迹象，它们如明灯般指引着我们前行。无论你是怀揣着何种的梦想，无论你所追求的成功有多大的差异，这些迹象都能成为你的向导，告诉你是否在走向通往成功道路上的正确的轨道上。在以下的内容里，我们将深入探讨九个代表成功的迹象，以帮助你更好地解决自己所处的位置以及离成功的道路有多近。不依赖他人的期望，成功的人往往表现出独立性和自主性，他们专注于自己的目标，而不会期待外部帮助来实现自己的梦想。马云曾经指出，改变他人的困难是改变自己的唯一的希望。成功的第一步是学会不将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，而是积极地寻找解决的问题的途径，掌握自己的命运。有条理，自律。自律是成功之路的基石。成功的人总是有着明确的计划、清晰的目标以及应对时间的有效的管理。他们善于整理和归纳信息，坚守自己的日程表，不会因为繁忙而错过重要的机会。自律不仅是一种处事的习惯，它也影响着个人的成功与否。不断提高要求，成功者往往不满足于现状，而是追求更高的境界。他们不以完美为目标，而是将不断的提升自己作为动力。只有不断的对自己的提出更高的要求，才能够在不断的变化的世界中保持着竞争力。寻求帮助，成功的人懂得寻求他人的建议和帮助。他们知道自己的知识有限，并明白与他人合作可以更快地解决问题，不再担忧寻求帮助，表现出自信和结果倾向。这是通向成功的一大步。从失败中获得斗志，失败对于成功而言不是终点，而是一个过程。成功的人不会因小小的挫折而退缩，而是从失败中吸取教训，不断的改进，并充满斗志。失败不是成功的对立面，而是通往成功的必经之路。具备领导力，成功者常常具备出色的领导力，他们懂得吸引有不同技能的人，团结他们，发挥个人的长处，让团队协作更加的协调。领导力不仅有助于个人的成长，更有利于团队的组织的成功。寻找更好的方式，成功的人擅长寻找具有有效的方法来完成任务，他们不满足于表面的方式，而是深入思考，不断探索更高效的途径。通过不断的改进，他们能够在更短的时间内获得更好的成果。发挥长处，了解自己的长处并善用他们是成功的关键。成功者不会过多关注自己的弱点，而是专注于发挥自己的优势，从而在工作中获得更大的成就。强调个人的独特性是创造事业成功的秘诀。愿意冒险，成功者具备冒险精神，他们愿意去追求自己的梦想，即使面临未知和风险，他们理解冒险是成就的必经之路，不会被担忧所阻止。只有踏出第一步，人生才能真正的展开扬帆远航。无论你是否已经觉察到这些迹象在你的生活中，或者是你正努力培养他们，成功都在不远处向你招手。请记住，成功不是终点，只是旅途。只要你持续的努力，不断的改进自己，你将越来越接近实现梦想的日子。因为你拥有这九个重要的迹象，你已经站在成功之路上。所以奋勇直前，追逐你的梦想，不断成就自己的伟大。好了，如果你渴望成功，追求梦想，那就请订阅这个频道，点赞分享，让我们一起启程吧。